的冰箱里大概有一半都是我做面包的材料，下面那2层啊都是我做面包的材料，然后另外一半都是放的厨余啊面包。那你怎么会想要做面包？以前就在尝试说看有没有可能是零垃圾的，对，零垃圾的。然后当然零垃圾是有定义的啦，像这种东西我是没有把它视为垃圾的，然后必须要用的卫生纸我也没有把它视为是垃圾，对。然后就在尝试，然后尝试的时候那时候就是一个地方一直没有办法突破，就是买面包的那个袋子。因为我以前都是买那个红豆的全麦吐司半条，那我可以吃大概1个礼拜，也一样放冰箱那样吃。可是你1个礼拜就一定会有那个袋子，所以我就是没有办法突破那个1个礼拜。就我可以零垃圾到7天，但是到7天就会破功这样子。后来我想说，这个问题要怎么解决？我就想说，那就自己做面包算了，然后就开始自己做面包，自己做面包才能够突破这个限制。然后是为什么？我想一下。然后那时候都会想说，哎呀，这个东西是可以回收的啊，那个东西是可以回收的啊，就会好像给自己理由说什么是可以去使用这个东西，因为它是可以回收的，然后你也有做好分类回收这样子。然后后来，他有时候好像有一次因为做跟垃圾山有关的题目，然后做一做，这就要找很多资料嘛，你就开始思考垃圾这个问题。那你开始思考垃圾这个问题之后，你发现，垃圾问题，不管它是可以回收也好，它最终都还会是变成一个垃圾。那你保特瓶拿回来，你用完了，那就算你很乖，你把它拿来重复使用很多次，然后到最后你又把它好好的回收，回收完了，人家也确实把它拿去做成了衣服或者毯子什么。那衣服用完用到破了，它最后还是会变成垃圾。对，它的那个物质里面那个 PET 那个塑胶的材料是最后还是会变成垃圾，只是当然它寿命比较长一点。好，所以这个不是解决问题的办法，解决问题的办法还是要在源头，就是减少这个东西的使用。对，对啊，那能够做到不使用，当然就是最好。然后后来还有什么？然后我们也都会觉得说焚化是一个不得已的恶。就你会知道焚化其实不是一个好的处理方法，因为它会产生很多有毒的东西，会污染环境。可是你好像又找不到一个更好的处理的方法。对，所以就是你在思考这些问题的时候，你觉得回到最原点，你会觉得其实不使用就是才是最根本的方法。所以你才会去尝试看看有没有可能做得到。而且这个尝试不是那种过着那种什么隐居在山上苦修的那种生活，不是，是一个生活在都市里的人，然后一样跟他一样上下班的这样一个，是不是可以做的？你这中间有什么样子的，就是有遇到什么样子的你执行上的，比方说就觉得很不方便啊，或者是你有特别去想什么方法去克服？比方说其实还好其实就有一点像是给自己一个作业，你先看看你自己有没有可能1天不产生垃圾，你先试试看，某一天你就会觉得，你今天有做到，那你就再试试看有没有可能2天，2天可以，你就再试试看能不能3天，对，到后来你就会碰到我说的那个1个礼拜是一个瓶颈，就是没有办法突破，那你最后再想办法突破，对，然后突破之后你就可以这个循环就造成，对，就可以就那个周期就可以更长，对，因为如果你是正常上下班或什么，你的生活的动线都是很规律的，其实很容易做得到，对。就有把这件事情放在心上的话，对，然后当成一个目标。比如说我们最常会产生的垃圾就是第一个买瓶装饮料嘛，瓶装饮料是可以不需要的你就自己带水就好了，是可以外面可以不需要。第二个会产生垃圾的就是吃饭，早餐、中餐、晚餐就是最容易产生的。那中餐、晚餐如果你是有固定的话，你甚至可以固定到某一些店，然后你可以
自己带餐具去吃或什么的。就是如果你有固定，你当然在野外跑来跑去就不容易做到。可是如果你是有固定的生活作息的话，就很容易做到。对啊，那早餐你也可以就自己买吐司弄一弄这样吃，也可以省下很多的垃圾。对啊。那你说到了就是你没有特别会去影响你的家人。还有一个，这就生活上面的垃圾当然就可以减到很低。然后另外还会产生一个垃圾，就是我们的买东西常会产生很多垃圾。那买东西就更简单了。一般的人是一般人可能就会乱买嘛，就受到广告的影响，或者就会乱买。那好一点的人就会觉得他有需要再买。那可是其实呢，你可以用另外一个想法更猛的，你就会想说，你如果不买会不会怎样？对，如果你不买不会怎样，你就不要买。好，如果你这样想的话，你大概90%的东西都不用买。所以我今天不才跟你说，好市多跟家乐福，我今年大概去没几次，好不好？吓我。对，很多你本来觉得你需要的东西，可是你再去想说，如果你不买会怎样？其实大概也都不会怎样，所以你就再把它放回去就不用买了。对。就是那个想要的东西如何，你把需要跟想要如何很严谨的去执行，对，就有时候我们会以为我们需要，可是其实我们根本不需要。对，所以你只要反过来想，如果没有会怎样，根本不会怎样。这就是我心里很需要。